我们跌跌撞撞，却依然前往，那就是人活着的力量，渺小的光芒万丈。我们鞋子穿脏，笑得更倔强，像灯塔漂浮人海中央，擦肩时把对方照亮。期待后来的你能快乐，那就是后来的我最想的。后来的我们依然走着，只是不再并肩了，朝各自的人生追寻了。